Hello，大家好，我是伟权，欢迎回来我的频道。那大家一定觉得很奇怪，为什么我今天的这个场景这么的不一样？那是因为这个视频其实早上的时候我就已经拍了，但是呢，我在拍了2分钟过后，我的手机就 crash 了，所以我接下来所有的内容呢，其实都没有录到。那我的所有的分享，我的努力都白费了。没有办法，我现在又要再拍多一个，快速的拍多一个，跟大家来分析这个8月份，就是丙申月它的一个能量到底是如何啦。那在进入正题前想问一下大家上个月份过得如何呢？也就是7月那对我本身来讲呢，我个人感觉还蛮不错的。因为我感觉呢，这个土的月份就是未月呢，对于我来说呢，提供了还蛮不错的一种安稳或者让我平稳下来的一种力量。所以呢，我在蛮多工作上的一些进度都有很不错的一个进展，好像八字的命盘的工具我的课程还有拍视频的一种进度其实都还蛮不错的。那不知道大家在上个月份过得如何呢？你们可以在下方留言让我知道一下啦。那我们大家可以来互相交流，然后我们通过有些时候我们通过这样子的一种回看，然后去感受这个能量到底如何影响自己的时候，那其实可以帮助我们去加深在学习这种八字还有五行的能量的时候，会有更好的一个效果啦。好，那回到这个视频的主题，也就是8月份丙申月。那大家可以看到呢，丙申其实丙呢是属阳的火，那申呢，它里面有的一个主气是庚金，那庚金呢也是属阳的金。那我们结合这个年份的能量，也就是丙午的时候你会发现呢，这个月份呢，好像又回到我们的6月份的时候的那个分析。OK，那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你会发现这个月份呢，火的能量也是蛮强势的，但是它跟6月份有一个蛮大的差别的是在哪里？那6月份呢，我们的火它是很旺的，但是呢，它有木的支持，就是说我们有木，就是木生火嘛，所以木可以去支持、去支撑这个火可以持续下去。但是在这个8月份呢，你会发现是完全没有木的元素出现，那它纯粹的就是火的能量在那边，而且呢，它是非常明显的，就是我们年份是丙的天干，年份的天干是丙，那月份呢也是丙，OK，所以呢，我们的这个火的能量是很纯粹的。那它会如何影响它代表的就是说，在这个月份呢，会有很多人他会感觉到这个非常直接的影响，那个火的力量是非常直接且快速的。那它会导致我们的人的情绪呢，很容易高昂，会很容易上升起来，因为火的能量就是上升的。所以呢，很多人你会感觉突然间非常的激昂可能非常的兴奋当然，负面的话也会代表很容易生气，很容易暴怒这样子的一种状态。但是它有一个差别，很明显的差别是什么？那这些情绪呢，都是快来快去的，就是说他们没有这个木的支持的状态下，这个火呢，它是来得很快，但是也离开得很快。所以呢，你可能你感觉在一天里面，你可能你的情绪呢是这样子的，但是突然间呢，因为一个人的一句话或者一件事情，然后你的情绪就突然间往上飙升，然后呢，
但是呢，你在上面的时候，你也不会持续很久，那你很快呢就往下跌。那你一跌的时候，又不是回到比较平稳的一种状态它会它会下到去更加的好像沮丧或者伤心，另外一边的那个极端，总之，所以呢，它会变成一个很大的波动。OK， 因为这个火的能量，当它没有得到很好的一个支持的时候，它只是一个纯粹的火在那边的话，它就是一个好像很不受控制，或者呢，它不是一个非常稳定的火的能量。所以呢，在表现在人的行为举止还有一些反应上，它就是会这样子一种表现。我们人的情绪呢，很容易突然间就暴涨，然后暴涨过后又立刻回跌到非常低这样子的一种状态。那所以呢，大家记得要留意这个月份你们的一个情绪的稳定度到底在哪里啦。那同样的，那因为这个火呢的一种问题啊，它也会导致我们人呢很多会有集中力不足的一个问题啊。那因为呢火啊会让人们呢很容易分散我们的关注力，所以呢我们会时常觉得那边又好像很不错，那边也很不错，很热闹，我们又要去。总之呢，你就是感觉一直要动，一直要动，但是你也不知道为了什么动，你就是纯粹就觉得我要做这个事情，我要做那个事情 ，OK 呀，所以呢，这个月份也要比较留意啦，跟6月份呢也是很相似的，就是这个火的能量让人很容易焦躁，很容易按耐不住，一直要动起来的一种状态。那第二个情况呢，这个火啊，你会发现呢，它抑制了我们这个月份抑制了最强的那个元素是什么？就是金的元素被这个火呢非常强烈的抑制住。那大家可以看到，我们所有的火呢是包围着这个申，我们这个月份是申啊，申照理来说呢是一个金的元素，这个金的能量要上升。因为我们申的月份呢，其实算是已经秋季了，所以呢，那个金的能量呢是要提高的，它是主导的。但是呢，它的那个格局啊，全部都是火，所以呢，这个金呢被这个火克到很严重。那它代表的是什么？那我们就要理解这个庚金在我们的分析里面，它代表的是系统。代表的是规矩，代表的是纪律还有行动这些。所以呢，你在这个月份呢，你可能会发现的一个问题是，很多的规矩、一些系统或者规范呢会被打乱，会被破坏掉。所以呢，大家就好像不再跟随着这个规矩，不再跟随着你们之前所建立起来的一个规范，那大家呢都好像规矩是谁都可以去打破，然后我们可以随便随心所欲，要做什么就做什么这样子。OK， 那所以呢，这个金啊，这个庚金呢，被严重的克制的时候，就会出现这样子的问题啊。那另外一个情况呢，是这个庚金也代表的是我们的金融体系。我们的你可以说好像股市啊，或者一些投资啊，我们的金融市场啊。那所以呢，在接下来的2个月份，就是8月还有9月呢，我都会提醒大家，其实要比较留意我们的这个金融市场的一个走势啦。因为呢，当我们的火这么强势的去克制它的时候，那其实呢，它的稳定度啊是肯定不在的，它肯定会被影响，或者会有很大的一个波动，会有一个反应在那边啊。所以呢，不过当然我不是要提供任何的金融或者投资的建议给大家啦，那只是纯粹从一个能量的角度来看这个金融市场的话，它的确是有这样子的一个提示在里边啦。所以呢，大家呢如果有
有在玩投资的啊，或者玩交易的还是什么的，那要多留意一下这2个月份啊。很有可能呢也是一个很好可以进场的机会，对吧？因为当它有很大波动，或者股市有很大回调的时候，就是进场的好时机啦。OK， 好，那第3点呢，我想来跟大家讲一讲的是这个月份我们的那一个健康问题啊。那在这个月份呢，主要我们需要留意的是我们的消化系统，还有好像排泄系统方面的一些健康问题啊。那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在这个月份，其实那个飞星呢，它刚好也会有影响到我们的脾胃，就是我们的消化。然后呢，我刚才说的那个金的元素被火严重的克制的时候啊，其实它金呢代表的是我们的好像大肠啊，我们的排泄系统啊这些。所以呢，我把它2个结合起来看的话，就是一套的，就是你吃进去过后，你的身体要运作的那整个部分，在这个月份呢，都是大家需要比较留意的，因为呢，你们的身体这个部分可能会变弱。OK， 那另外一个问题啊，是关于我们的免疫系统的问题。那在这个月份呢，免疫系统也会下降。那如果你本身的免疫系统呢就不是那么好的，那你真的要多留意了。那什么是免疫系统的问题啊？其实就是说，当我们一个人免疫系统下降的时候，那其实它会更容易呢遭受外面的一些病毒啊或者细菌的入侵啊。所以呢，总之是关于所有疾病呢，是因为你的免疫系统下降，你没有很强的一个抵抗力的时候，所会发病的一些状态呢，大家都要比较留意啊。那可能就是好像流感啊、感冒啊、伤风啊、咳嗽啊这些啦，细菌感染啊，所有这些东西，那在这个月份呢，大家也要多加留意啦。好，那这基本上呢，就是我对这个8月份一个总体的分析啦。那接下来呢，我将会针对5大日主的组别来做简单的一个提示还有分析。那首先呢，是我们的这个木的日主，就是甲木跟乙木。那木的日主其实在这个月份呢，他们应该算是最好的一组了吧。他们是最好的一个日主的组别。那为什么呢？那其实在这个月份你们很多的想法，或者你们想要表达的一些内心的一些想法idea你们的感受什么都很容易可以表现出来，都可以去表达出来。所以呢，如果你之前一直有很多想要去呈现的东西或者呢，你感觉我在工作方面没有很多的表现的机会的话，那在这个月份呢，机会就来了。那所以呢，你们要好好的把握，让自己呢可以展现你的真正的一个价值，或者你之前呢已经想了好久的一个 idea， 你想要让你的同事你的上司或者如果你是自己做生意的，你是自由工作者的话，你要让别人看到你的价值你的努力在这个月份呢都是非常非常好的。那你要抓住这个机会，好好的表现自己。OK， 那因为呢，其实在这个月份有很多对你的一些限制呢，都会已经被移走了，没有这么多的限制加在你的身上。然后呢，同时你又有一个好像那个能量呢，是帮助你去表达你自己的。所以在这个月份呢，真的是非常非常好。那我会说，如果你要说哪一个日主比较好其实是甲木的话，尤其是甲木，在这个月份会更加的好。那因为这个的能量呢，对甲木来说真的是非常好的一种情况。OK， 好，那第2个组别呢，是我们的火的日主。那火的日主呢，就是我们的丙火、丁火。你们呢，在这个月份就比较可怜啦。OK， 也说了就是我自己。
那为什么呢？那非常容易理解的，我们这个月份呢，火的能量也是很强，所以呢，当我们还是日主也是火的时候，就是火上加火。那同样的会发生什么问题？就是刚才我提到的所有的这个问题啊，在这个月份呢，可能在你们身上啊会呈现加倍，或者呢会有更明显的一个反应。那尤其是什么？可能你们会觉得啊，我很想做这个事情啊，我很想做那一个事情啊，我又突然想到我忘了要做那一个事情。就总之呢，你们的思绪，你们的这个集中力会完全没有办法集中。那很多时候呢，当你们这样子的时候啊，你们就没有办法很好的去把你手头上的一些工作啊，你要完成的事情啊，好好的去完成啦。所以呢，我会建议啊，在这个月份呢，如果可以的话，真的要适当的给自己一点的空间。那什么空间呢？就是让自己可以静下来的一刻。那要怎么静下来？就是你可以去打坐啊，或者去冥想，或者呢，总之就是你找一个时段，不要看手机，你完全把手机扔在一边 ，OK， 然后把自己真的就是发呆，或者非常安静的坐在那边 ，OK， 一段的时间。因为如果你继续看手机，继续的接收很多资讯的话，其实呢，你还是在继续的启动这个火，非常强烈，让自己呢根本没有办法冷静下来。因为我们要这么做呢，其实是加强那个水的一种做法，让它可以比较好制衡这个火的一个负面的影响。所以呢，大家记得啊，每一天或每一个星期呢，至少每个星期啊，给一点自己自我留白的一种时间，那去让自己呢真的可以静下来。那第二个呢，其实如果当然对火的日主来说啊，在这个月份，如果你们真的要在工作上面有什么可以努力的方向的话，那其实呢就是你们在这个月份啊，其实是很容易被看到的。OK， 很容易被看到，就是说你只要一出现呢，大家都会特别容易留意到你。所以对于好像你要在镜头前啊，还是在人们前面啊，你只要出现，大家都会特别容易留意到你啦。所以对我来说 ，OK， 看到我吗？看到我吗？所以大家记得啦，不要浪费这样子一个机会去站出来给人家看到你。OK， 那它跟木的那个日主有什么差别呢？木的话，它更多的是要表达自己的一些想法，他的一些才华，他的一些 idea 要呈现出来。那但是呢，火的话，它是站在那边，别人就会特别看到它。OK， 所以呢，它有它的一种你可以讲它有它的好，也有它的不好啦。好，那第三个组别呢，是我们的土的日主。那土的日主啊，在这个月份呢，我们可以说是比较中规中矩的一个组别。那为什么呢？因为在这个月份呢，所有的火呢都是他们的印星。那印星呢，它会让一个人呢会进入比较学习的状态啊，或者呢自我反省的状态啊，自我修正的一个状态啊，这样子。所以呢，在这个月份啊，他们可能会花比较多的时间在自己身上，他会觉得外面的世界好像都跟我没有太大关系。那我自己呢舒服，或者呢我自己稳定，我只做我自己的事情就 OK 了。那从这个角度来看的话，相对其他的日主啊，其实这样子也是一个蛮不错的一个状态。那因为呢，你没有被这个外面的能量啊搞得心神不宁，OK， 没有办法集中，其实已经是一个非常棒的一个状态了。那再加上是印星的话，代表的都是你有很多新的学习、新的一些想法来进入到你的这个身上。所以呢，这样子的话而且印星呢也代表的是贵人，代表的是辅助。所以呢，你在这个月份啊，算是一个
中规中矩的来，但是又有蛮多机会可以去提升自己的一个月份。所以呢，我也会觉得不要浪费这样子的一个怎么说呢，就是没有太好，但是也没有太坏的一个状态。那通常啊，在这个中间的时候，就是最好的一个时刻，去好好把握，然后去真的让自己呢可以变得更好啦。那唯一有什么坏处呢？我会说的是，土的日主在这个月份可能会比较懒一点。OK， 因为呢，印星呢通常都是代表比较懒惰，比较不想动，比较而且又加上他们是土，所以会有点像懒上加懒，所以就会比较容易拖延一点点啦。那但是呢，我现在已经提醒了哈，大家要记得这个东西的话，就不会有太大的一个问题啦。好，那第4个组别呢是我们的金的日主。那金呢这个月份啊，我可以说非常抱歉，因为呢你们就是可能是最可怜的一组。那为什么呢？那我刚才已经解说了嘛，因为我们很多的火在外边，然后它会去克制，它会抑制这个金的能量。所以呢，在这个月份呢，庚金还有辛金的日主啊，你们会感受到特别的压力，你会感觉外边呢有很多的问题挑战，或者呢你有很多事情呢都有一点又有问题又要解决又有一个坎要过去，这样子的一种状态了。那但是呢，对庚金还有辛金的人来说啊，这样子的一种情况，它看似非常痛苦，看似非常不好，但是其实是好事来的。为什么？因为其实金的日主啊，他们本身呢就是喜欢自虐的，OK？ 他们的一个状态呢就是需要自虐，所以呢，你越给他们越多挑战，越多问题，让他们去解决的话，他们其实会越能发挥他们最大的一个潜能。因为呢，他们是通过这些挑战、这些问题来锻炼自己的，他们会通过这些坎来让自己成为更好或更厉害的一个人。所以呢，永远不要小看这些金的日主你会觉得他们好像人生有时候蛮可怜，但是他们是越战越勇的那种类型。所以呢，当他们可以走过这样子的一个阶段的时候，他们其实会越来越好。那当他已经爬高过你的时候，你觉得发现怎么这个人突然间比我走得更加远了？那他们就是这样子的一种人了。他们是需要很多的训练，很多的挑战，让他们去走过的话，他们就会越来越好。那所以呢，在这个丙申月我个人觉得是一个蛮好的机会去训练的。因为呢，毕竟一个月份的能量呢，你说长也不长，短也不短，所以呢，你是一个很好去练习或者去训练自己的一个机会。那因为如果你太长的话，可能你觉得太痛苦了；那太短的话，你也做不了什么。那1个月呢，我觉得是刚刚好。而且呢，我们除了8月，其实还有9月，9月也是类似的一个状态。那我们也是可以拿来这样子用啦。所以呢，大家记得金的日主的话，你们在这个月份要稳住自己，然后可以让自己走过那一些挑战。遇到问题的时候就积极的去解决，那这个月份呢，你也可以比较安然的度过，那甚至呢可以更好，比别人更好的走过这一段旅程啊。好，那最后一个组别呢是我们的水的日主，就是壬水还有癸水啦。那水的日主呢，他们的一个状态跟我们的火的日主呢是有一点相似的。那为什么呢？因为水跟火呢，永远呢都是会处于一种比较对立的状态。那他们的对立呢，又是那一种情绪上会比较波动的一种情况。
那火，如果你说火的日主啊，他们遇到更多火的时候，他们会变得更加的焦躁，更加的急躁，然后他们不能集中。那水的日主，他们反而就是一种波动，因为它有点忽冷忽热，忽冷忽热这样子，因为它要去控制，或者它要去很好的维持这个好像温度啊，因为水跟火，他们要去控制它的时候，有些时候它可以很好的控制，有些时候又不能，所以呢，它会导致呢这个情绪的波动呢会比较大一点点。但是呢，虽然说我们水的日主啊，在这个月份呢会比较波动，但是其实啊，他们的机会呢是很多的。因为他们在这个月份呢，其实是他们的一个所谓财星的月份，所以呢，他们同时啊也会看到很多的赚钱的机会或者工作的机会。那他们唯一的可能出现的状态呢是什么？就是他们可能觉得，这个可以赚钱，那个也可以赚钱，那个也可以做，那个也可以做。那他看到的都是机会，或者看到的都是一个可以让自己赚更多钱的一个时刻，但是呢，你毕竟还是一个人，或者你管理的还是一个团队、一个公司，那你不可能呢一下子把自己分身在这么多不同的地方或者不同的领域啦。所以呢，当这样子的时候，你就要问自己，到底哪一个才是比较值得你去投入的，或者去专注的。那你不要呢什么都去追，那如果你什么都追的话，到最后其实什么都追不到的一个状态啦。那第二点呢，就是刚才说的，你们的情绪呢也要照顾好啦。那很多时候你没有办法追到你要的东西，或者你没有办法好好把握那个机会的问题呢，很多时候是出在你的情绪太过波动，情绪太过不稳定，所以导致呢你很多工作，你明明知道想要完成或者是一个好的机会，但是你没有办法去好好把它完成或者把握在自己的手里啦。所以呢，这个呢是水的日主在这个月份会面临的一些挑战还有机会啦。好，那以上呢就是我们的这个5大日主的组别啊，他们在这个8月份丙申月会有的一些机会还有挑战啦。那不知道你们是属于哪一个组别呢？然后你们将打算在这个月份做一些什么的调整，或者你们有什么计划要去开始吗？都非常欢迎让我知道。OK， 那我们这个视频呢也到此为止啦。那如果大家喜欢的话，记得点赞、留言，还有分享给你的家人朋友啦。那我们下一个视频见，拜拜。